春节。我父母和我媳妇他们都辛苦啊，他为家人干。我爸和我妈给我掏的行，他说过年你们不要出去了，这年过了你们出去干活挣钱。我说没事儿，都是为了家庭嘛，为了生活都是干活嘛，就是那样嘛。你不吃苦哪有美好的生活啊？